请你帮我找赖国章，找到之后的话呢，把他的 B 栏改成这个电话号码，所以等一下呢，执行完毕之后哦，他这边应该显示已成功修改啊，这个名称改，这个名称改不改没关系啦，知道意思就好了。已经修改了 ，OK， 好，那我把它执行状况看好了哈，关键时刻哈，执行一下，哎，有啊，底下出现成功修改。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把刚刚的档案打开看看，看一下那个赖国章这个人，他的电话号码是不是变成我们想改的？哎，0972-1234，没错 ，OK， 哦，就成功变更的资料了，哦，所以哦，如果在那个就是 Python 里面要变更某个档案的 Excel 资料的话，哦。用这个方式应该是最简便的，哦 ，OK， 好，所以特别注意哦，其实这个跟刚刚读取档案有点异曲同工之妙。那也就是说啦，以后如果你要读资料的话哦，读取的话哦，就是直接针对哪个工作表物件的哪一个储存格，那记得一定要给哪一列的哪一栏后面加点 value， 那就是资料读回来了。那如果你要写的话哦。请你就是在后面再加上什么，加上一个等号，就把资料写进去了哦。所以以后呢，在 Excel 里面哦，就可以利用这样的方式做资料的读跟写。哎，所以这还蛮重要的，我发现，因为将来如果你要控制出就是 Excel 里面的任何数据哦，哎，都可以用这一招。好、哦、，OK， 请各位试试看，关键就是这个 Cell 了 ，Cell 列。栏，然后点 value，OK，、okay, 好、哦，后面如果没有赋予值哦，那就是读取；如果有赋予值，那就是写入，好、哦、，OK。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好了，这个还蛮重要的，为什么？因为将来可以透过类似的方法，有没有？你也可以大量写资料进去。除了用刚刚那一招的话，哦，其实这一招也可以把它改成写入，哎，有没有？只要你把那个工作簿打开，工作表打开，哎，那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去变更什么？变更哪一列嘛？哈、哦，哪一栏？哎，那这样也点 value 资料不就可以写进去了？哎，这也是一个方法哦。所以啦，其实写程式哦，后来你会发现啦，其实能做到一样的事情的方法，其实答案绝对不会是只有一个。那只是说哪一个方法比较简单，哦，程式比较不会写一大拉一拉扎的，啊，结果会是一样的。那当然你一定要写简单的嘛，哈、哦。OK， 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这个是用那个 cell 的这个属性哦，来帮我们去把这个资料写到那个 Excel 里面去，哦，那其实就是修改资料了，哈、哦。那另外的话跟各位讲哦，其实除了用 cell 之外哦，其实在那个储存格里面还有方法二嘞，所以以后如果你们看到除了这一招之外哦，还有一招就是在工作表物件哦后面哦，可以不要用 cell， 用中括弧，那中括弧里面就可以放哪一个位置，不过特别注意哦。如果你用中括弧里面，请你记得哦，它只能用一个文字串。比如说你要写到哪一个储存格，比如说你要写到 B2 储存格的话，你就写 B2。好，然后呢，后面的话一样哦，不用点 value， 我记得好像不用点 value， 直接赋予它什么？赋予它资料。这样的话呢，它一样哦，可以帮你把资料写进。我看，我确定一下。因为我又把刚刚这个写法一样把它放到云端白板编辑里面的第啊、哦、这里有没有这个第17页在这里啊、哦、也就是说如果你假设啦齁、哦、你不用那个、啊、这边改成 B 好了应该是 B 栏才对哦那我们就可以怎么样直接把资料写到这个储存格哎这样也是一个方法所以如果你要存取某一个储存格的资料的话有两种方法，一种是什么？cell 有没有用哪一个储存格的哪一列哪一栏的点 value？
啊，前面记得是用工作表物件，那如果第二个方法是工作表物件中括弧，中括弧里面指的是哪一个储存格的坐标，那记得哦，这中括弧里面只能用文字哦，哦不能用数字哦，哦所以如果你假设你比较习惯用这样的叙述方法，哦有没有？我们是放在 B2 嘛，然后里面是放哪个资料，那这样也可以哦。可是问题哦，我们将来这个不见得一定就是2啦，可能所以呢，你变成说这个2是列号啊，列号在这里其实就是 raw index， 所以如果你要把 raw index 放在 B 的后面，有没有？因为目前我们是把它写固定，因为我假设已经猜到是 B2 的话，那如果呢，假如不是2，而是一个 raw index 变数的话，那记得怎么做啊？串接加上什么？这个 raw index。但是 raw index 是个数字，数字跟文字不能串，所以记得哈、哦，还要先转型。转型完之后哈、哦，再把它放到这里来，哎，这样也 OK 哎，哎，等于是说哈、哦、，B 的找到的那一列，帮我变更成这样子，哎，又是这个方法。哎，那我换第二个方法 run 看吧，我这边把它注解一下 ，Ctrl 加一，然后呢？刚刚已经改成，这个我换个方向了，这边改成，刚1234123456嘛，我改成叫654好了哈，然后这边叫321好了。好，所以哦，修改储存格资料的方法二 ，OK， 哦，就不是用 cell 哦，而是用什么？用中括弧里面放一个坐标的文字串 ，OK， 好，试试看哈，执行一下。嗯 ，permission 啊，一样哦，所以这边是12345，哎，我把它改一下，执行一下，哎，修改成功哎，看一下，打开是不是就变654321？看一下，哎，654321，哎，也 OK 哎，所以哦，方法二的话哦。有没有方法二哦？这边呢，实际上就是中括弧，然后呢放一个这个 B2 的坐标，但记得前后一定要加双引号。那二的数字哦，其实来自于这个回圈里面的这个 raw index， 所以就把它串到里面，哎，这样也 OK 哦。所以哦，这个最后呢修改资料的话哦，哎，总共有两个方法。那至于哪个方法？好，可能就看个人习惯了。不过看起来好像那个，方法二好像比较不用加一个点 value。